只能从我的尸体上踩过去。别踩脸，谢谢。最强七少。我的发际线彰显着我的实力。那位大人无法用凡人的语言说明白。最强七少。我是成神时长2000年的，战神，喜欢唱、跳、run击。
月亮，我要控制不住。原来是个灯。黑暗无关好坏，只在于使用者。